假新闻无孔不入，而国人最爱的面子书更是重灾区。因此，面子书今天宣布，即日起在马来西亚启动第三方事实查证计划。面子书将和法新社合作，审核所有在面子书发布的国内新闻。换句话说，未来只要是被评断为虚假的内容，在动态消息中出现的频率将会减少。至于频密发出假消息的账号和专页，都可能被封锁。面子书2016年开始推动第三方事实核查计划，目前全球共有54个合作伙伴，涵盖的语言多达43种。面子书策略伙伴经理布迪山特里乔今天和大马媒体举行座谈会时透露，面子书将和法新社合作，透过社群回馈、举报留言等等方式，审查平台上潜在的假消息。社交网络充斥着各式各样的假新闻，一不小心分享出去就会误导其他人。那么面子书从今天开始就在我国实施了事实核查机构，那么一旦发现你的贴文是个假新闻，就会被限制传播。什么样的内容会被查证？布迪山特里乔点出，有关内容必须是公开贴文，包括链接、视频、图像、文字贴文等。凡是违反面子书社群守则的内容，如仇恨言论或是色情，如果是假户口或是频密发布假消息的平台，都可能被移除。一旦贴文被发现为不恰当内容，面子书就会降低有关内容在动态消息显示的排序。那么为何不直接移除假新闻？成效不是更快更显著吗？面子书代表表示，公司注重言论自由，也尊重网民自由判断和选择的权利，因此不会完全删除假新闻贴文，而是附上提醒，让网民在分享之际多一份考虑。不过我国启动的事实核查机制只限于审查马来文和英文的内容，面子书正在探讨增加其他语言如中文内容的审查机制，减少各类假新闻在社交网络传播。马新社新闻台张以柔采访报道。面子书2016年开始推动第三方事实核查计划，目前全球共